天哪，小伙伴们快看，这个森林里面怎么有一个纸箱子呀？是谁放在这里的呢？我们来看看。这边没有人，这边也没有人呢。那到底是谁放在这里的呀？要不我们先去看看这个箱子里面有没有东西呀？哇，天哪，这里面果真是有玩具！哇，这个奥特曼好大呀！是戴拿奥特曼。这个大鸟怪兽是8吨还是躺吨呢？有小伙伴们知道的吗？知道的话可以告诉我哦。这是戴拿的武器。哇，竟然还有半个葫芦！我的天哪！咱们再看看这个，这个好像是一个小炮台，是可以发射的吧？我们来试试。哇，好酷呀！那这样既然都没人的话，我们先买这一盒玩具，我们先带走吧。再去别的地儿看看吧。前方好像是有2个玩具吧？小伙伴们，快看这个，是巨人僵尸。这个呢是双胞胎向日葵。哇，天哪！我们竟然又捡到2个玩具。那我们再看看还有吗？咦，这里还有。这个好像是像鳄鱼一样的鳄梨，这还有好多牙齿呢，太棒了！又收获一个，我们把它们3个放在一起吧。前面还有一个紫色的。哇，天哪，这个是大嘴花。这边还有一个紫色的，我们一起把它拿来。这个是茄子战车，好酷呀！这下我们又收到2个。这个树下好像还有玩具呢。天哪，这个不会是宝藏树吧？快让我们来看看。小鬼僵尸，这个红色的是什么呀？天哪，这个是一只鹦鹉。哇，好酷呀！哇，太棒了！哇，前面还有一个红色呀。这个是脾气非常火爆的火爆辣椒。对呀，小伙伴们，我们可以把捡到的玩具放到刚才的纸盒子里面。哇，简直太机智了！走，我们去把它们放起来。又碰到2个。回旋镖射手，这个呢是潜伏芹菜。天哪！哇，这边还有一个，这个是桑葚炮手。找到了，在这里，我们把它放进去。我们把它拿了，去找刚才捡到的另外的玩具。咦，它们在这里，把它们放进去。这边还有一堆。哇，现在已经是收获满满了。再让我们找一下还有没有啊？又发现了，这个是机关头射手。这个呢是暗影弯道。哇，天哪，小伙伴们，快看，这边还有一个紫色的。是大力菊。天哪，
这边森林里有好多的玩具哦。这边还有一个是仙人掌。啊，小伙伴们快看，我好像骑到了一个。哇，这个是鲨鱼博士僵尸。下面有个大鲨鱼，太棒了！哎，这块好像有一个，是牛仔僵尸。哇，掉了！好了，小伙伴们，这个是咱们今天捡到的所有的玩具了。让我们一起来数数捡到了多少个吧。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、7个、8个、9个、10个、11个、12个、13个、14个、15个、16个、17个、18个、19个、20个、21个、22个、23个、24个、25个、26个。哇，真是收获不小呢。那咱们下次还来这里吧。好啦，小伙伴们，我们下期再见啦，拜拜。